大家晚上好，今天是2月10号星期五，我会把今天所修的功德跟大家分享。洒脱，现在已经到达了让我们身心放松休息的时间，所以接下来请大家慢慢轻轻地合上双眼。请大家轻轻柔柔的闭上眼睛，眼皮慢慢的垂下来，感觉好像我们晚上快要入睡的时候，那么轻松，舒服。没有用力压眼珠或者眼皮，轻松地闭起来，把我们双眼的存在暂时忘掉了。然后我们今天开始静坐之前，我们先来学习，来复习龙婆法身师父所教导的禅修三句，也就是抛开一切，放下所有，静定无他，抛开一切，就是无论是什么人事物，我们现在都不执着他们了，现在全部都放下来，因为我们知道，一切万物都是落在无常、无我这些道理之下，所以总有一天，不是我们先离开他们，就是他们会先离开我们。每一个人事物都是如此，放下所有，就是无论是好的或者不好的念头，我们现在统统都放下来，因为我们一整天可能在忙东忙西，有些时候我们的心在无意中吸收了一些负能量进来，让我们的心感到疲倦、劳累。我们就应该把那些念头全部都放下来，静定无他，就是我们现在什么都不管了。现在是我们放松的时间，所以我们只要宁静就可以把心宁静定下来，把心宁静，สบายสบาย。然后我们就舒舒服服的坐。现在我们就以自己感觉
轻松、舒服的坐着来打坐。无论是什么坐姿都可以，我们只要感觉这样做是可以坐得久，不勉强的。什么什么的坐，我们先不管坐姿好不好看，庄不庄严。我们现在只知道，我们正在修行。所谓的修行，就是我们现在全身都放轻松，所以我们先不管我们坐姿是不是标准的，我们先不管，我们先以轻松、自在为主。所以现在，我们一起来观察一遍全身的肌肉，从头顶到脚底。哪里紧绷，哪里不舒服，我们现在就调整调整，把它放轻松。从我们的头部开始观察。额头放松，眉头也跟着放轻松，眉间的肌肉也放轻松，鼻子、嘴巴。两边的脸颊也都放轻松，顶部、两侧肩膀、手臂、手腕、手掌。直到我们食指、手指头都完全放轻松，胸部、背部，尤其是我们的背部。背部是刚刚好的挺直，没有太直，也没有太松，刚刚好的哈。腰部也放松，两只脚、大腿、小腿。直到我们食指、脚趾头都完全放轻松。现在我们全身都放轻松，全身都感到。สบายสบายเด้อเฮาบ่ติดตามเฮาบ่ยอมลืมเราเฮาว่ามันก็
来，深呼吸两三下，增加我们轻松、舒服感。我们来又深又长的吸气，然后再慢慢的吐气，再一次最深、最深的吸气，然后再慢慢的吐气。当我们吸气的时候，我们就把来自大自然的正能量吸收进来我们的身体里面，让身体里面的每一个细胞都感到轻松、失败。然后当我们吐气的时候，我们就把那些重重的感觉、那些压迫感全部都放下来，全部都排出来。现在只剩下细细腻腻的感觉，轻松、失败的感觉而已。然后我们可以假设看看，现在自己感觉好像我们正在坐在山顶上，一个人坐在那里，坐在那里，周遭都没有任何人事物，坐在那里，周遭都是无际无边的。然后我们就在这里休息一下，感觉好像有微风吹过来，感觉自由自在。失败，失败的。然后我们就把我们的心安放在舒服点那里，哪里感觉舒服，我们就先把心安放在那个地方。所谓的舒服，最起码的就是不勉强就可以把心宁静定在舒服点上。失败，失败的做。当心宁静定在舒服点的时候，我们感觉好像我们正在枕着柔软的枕头一般。感觉很自在，我们就在这里让心休息一下，
สบายสบาย的坐，舒舒服服的坐哈。那么接着就请大家各自练习一下。
宁静、轻松、舒服。接着，我们一起来发慈悲心，给一切众生。我们只要清醒的动念，我们的心，心自然而然就会慢慢的扩张、扩大。能够笼罩着我们自己的身体，再扩大、扩大，能够笼罩着我们整个家庭，再扩大到全世界、整个宇宙、无数无量的宇宙。然后我们就为一切众生发愿，哪个众生正在受苦，我们就愿他们能够离苦得乐；哪个众生正在快乐，我们也就愿他们更快乐。愿一切众生彼此相爱，如同胞一样，我们也愿我们的脚如同胞一样，我们也愿所有的战争、灾难、疫情都早日消失。然后我们就为自己许愿，愿我们生生世世生在佛化法身的家庭，有清净的身口意，众生行善，一点恶业都不要去造。也愿我们得教善友，没有叫任何损友，远离一切恶人。愿我们色身财钱财能力财圆满，方便修功德波罗蜜。也愿我们身体健康长寿，智慧增长，早日证得内在的法身。然后我们就把今天所修的功德供养给每一尊正等正觉佛陀，每一尊辟支佛，每一尊阿罗汉，供养给我们每一位法身法门导师，有龙婆祖师、龙婆的摩诃末法生师父、长老奶奶等等恩师。我们也把今天所修的功德回向给我们历代祖先以及过世的亲戚朋友，也把功德回向给我们曾经冒犯过的众生，然后接着就请大家各自发为善的愿。萨婆毗陀巴拉巴他巴揭伽喃遮央帕楞Arahantanam jateshena rakang pantami sapaso sapaputhanupavena sapadhammanupavena sapasanghanupavena sathasothi bhavantu te。 请大家以最发喜的心互相随喜功德三途。今天是2月10号啊，2月10号
这个日子啊，跟龙屁来台湾有关系的，就是龙屁第一天来台湾，就是2月10号，今年满21年了，大家，哦，时间很久啊，就把所修的功德跟大家分享，洒脱。今天呢，龙屁有准备一组影片，要放给大家看啊。不过要看之前，我必须先解释一下。我们来看这个。就是上个月的事情，就是1月份呐、啊，第11年法盛陀陀行，2023年1月2号到31号，我们办了第十一，办了11年。大家一开始办的时候呢，法盛师父龙婆他是看到当时的情况，常常发生水灾，然后呢，经济的问题，还有社会的问题。那个时候啊，人的心感觉很空虚，所以龙婆呢，他就举办这个法盛陀陀行，然后本来要走路，就走路而已，就拿着这个伞呢，陀陀伞走路。不过龙婆就想说，诶，我们应该要学习佛陀时代的，因为在佛陀时代呀，有某些居士呢。当他看到比丘们来到他们的城市的时候，他们就会撒花瓣迎接僧团。那我们看字啊，我们可能想象不出来是怎么样是怎么做、怎么准备啊？老婆就请我们来参与这份功德。我毕竟还记得第一年，我们用的花。是什么花？大家知道吗？玫瑰花啊，玫瑰花，玫瑰花。我们请龙屁们，请沙弥，还有请居士一起来播这个花瓣。但是这个播这个花瓣，如果没有细心做的话，会产生什么问题？会有那个刺，对吗？我们放那个，当我们铺用这个花瓣铺地的时候啊，会有那个刺在里面。那当我们走路的时候会怎么样呢？哦，会特别痛啊，所以就很细心做，大家都很细心然后。后来我们就慢慢换成其他的花，就现在呢，我们变成用很多颜色的花，第11年了，大家。然后我们看这个，哦，今年呢有1139位比丘来参加这个陀陀行，每一年的数字不一样。大家知道吗？为什么不一样？一在前面是保留的，但是后面的数字每一年都会变。去年是138，今年是139。就是祖师如果他还在世的话呢，祖师就会就是满139岁。就是这个数字。然后呢，我们去陀陀行的总共有7个地点，就是跟祖师有关系的，这个可以考大家嘛？我们看一号啊，一号是双毗农县啊，苏潘布里府，这是跟祖师有什么关系？一号应该不难猜呀、啊，就是出生。出生地，
二号，我们来看二号。二号是邦囊坦邦囊坦西佛同府，这里是跟祖师有什么关系？祖师发愿了，他遇到他感觉好像有贼要来来。可能会来暗杀，人对吗？那个时候他就发愿说，如果他能够活下去的话，他要出家。所以在那个时候呢，就发愿了，要终生出家。这是二号，三号呢？三号是怂毗农氏，这个就是出家的地方，我们看四号，四号是什么？บทบนซื่อบทบนบางคูเวียงซื่อซึ่งในนนทบุรีฝูนั่นเองจะสู่ซื่อจังรู้ในใจฝาเซนเตที่ฝังแล้วมันขั้นอู่เฮาอู่เฮาซื่อจู่ซื่อที่อีกซื่อของยังฝาเซนฝาเหมือนแล้วโยจู่ซื่อกันโยปีชิวเนกันจะจู่ซื่อ学习，然后也证悟内在法身。六号就是北览寺，在曼谷那里是祖师深修的地方。然后七号就是法身是巴通塔尼佛，这个是把法身法门弘扬到全世界的地方，总共七的地方，大家。然后龙皮今天给大家准备的这个影片呢是短短的，大概5分钟，但是我们看一定会很滑稽的。来，我们来看一下哈。等等啊，等等，
ูงส่งนิรันดร์สาธุ今晚龙屁祝福大家，祝大家身心愉快，生命光明，早日增得内在的法身，祝福大家晚安，后天见。